铁牛，我是拉萨，当熊在4508东侧500米处发动机故障，迅速前出抢修，执行。接到抢修请求，修理分队迅速前出，将战损车辆牵引至安全地域，切断动力、吊舱整治、更换发动机等动作一气呵成，受损车辆又重新返回战场。